美妈问问团。本期特邀专家吴连耳。吴大夫，宝宝咳嗽，喉咙有痰怎么办？咳嗽本身呢是人体的一种自然的保护反射，通过咳嗽来把这个管腔、呼吸道的这些粘液、痰呀吐出来。那么就是宝宝呢，因为他这个就是生理的原因，他这个就是反射呢不是很明显，他不会咳啊。所以说，经常宝宝的这个痰在喉咙里轰隆轰隆的。那么呢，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就是利用这样几种方法可以帮助，因为宝宝尤其是得了比如说呼吸道感染、肺炎的时候，那么他的呼吸道的痰可能分泌物就比较多。这种的时候，我们往往可以采取拍背的方法啊，可以给宝宝就是趴在一个枕头上，也可以这样通过这个头低脚高的这一个角度，比如说25公分左右的，从背部啊，从下背部往上往下往头上拍，这样的话呢，两边这样拍，让它顺着这个体位呢可以流出来这是一种方法。另外呢，给它就是不动的变换一下体位，这样的话也可以使它堵住的一些呼吸道管腔呢可以这样慢慢好一些。另外呢，就是说，如果还是咳嗽痰多厉害的情况下呢，我们也可以适当的用一些药物比如说在中药的小儿消积止咳呀，它有祛痰止咳作用。这样的宝宝有的时候这个痰化了以后然后你通过消化道咽下去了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另外呢，比如说也有西药氨溴索，它也是以祛痰为主，通过稀释另外呢，就是因为我们还知道，就是环境如果气候十分干燥痰也不容易排出，所以呢，我们还要注意宝宝的这个休息的房间呢，给它有一定的湿度，加湿一下保持在这个30度到50度湿度的之间另外呢，还给宝宝呢也多喝一点水，平常不要让痰太干燥，不易排出。我知道了，谢谢您。